1992年的电影《保镖》本身与奥斯卡等奖项无缘，黑人女歌星与白人保镖的故事，无论新意还是深度，都谈不上经典。但是在各项电影歌曲的盘点排名中，《保镖》与我们之前所介绍的奥斯卡获奖影片相提并论，不得不感谢它的主题曲。我永远爱你，由美国流行歌坛天后级巨星惠特尼·休斯顿演唱，而她本人也是电影的女主角。歌曲深情感人，更被演绎得婉转动人，将这段惊险刺激中的爱情表现得深入人心。歌曲不仅与电影的情节结合得非常贴切，起到了画龙点睛的作用，而且其演唱的难度也是很高的，音乐的跨度很大，正好给惠特尼·休斯顿这位天后级的人物以足够的空间去表现出黑人歌手特有的力量感。All you dreamed of.